大家好，今天我要讲偷气。在歌曲演唱时，我们经常会碰到一句很长的乐句，总感到气不够用，或感到有一点憋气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就要进行偷气。偷气指换气时不着痕迹，在观众不觉察时换气。偷气的动作要敏捷，气量要小，让人无所察觉。偷气的作用是起到补充气息。我深深地爱着你，这片多情的土地。我在爱着你的你后面快速地吸了一口气，现在我在你后面不换气来唱，大家听一下效果。我深深地爱着你，这片多情的土地。气勉强够用，但总有一点憋气和不从容。所以在这里用偷气的办法，快速度地吸口气来补充气息，这样增加了这片多情的土地的语气。在演唱字多曲调欢快的歌曲的时候，在乐句和乐句之间换气时，也需要动作快，补充气息。太阳上山，明早依旧爬上来，花儿谢了，明夜还是一样离开。爬上来的来后面换了一口气，换气的时候动作非常敏捷，不能慢慢的换气，慢慢的换气的话会脱拍。总之，无论是偷气还是快速度换气，换气的气口要放在一个适当的地方，换气的动作要敏捷，不让人察觉。通过偷气或快速度的换气来加强语气和韵味。感谢您的收看，再见。